Hello，大家好，欢迎再次来到哒哒哒的魔幻空间。今天给大家开箱分享的是来自52 Toys 闪电骑舞的标人刀马，角色造型来自咱们的国漫之光标人。从外盒上可以看到52 Toys 这次也是拿到了漫画的正版授权。包装挺有意思的，中间有魔术贴，打开方式像一本书一样。可以看到左边是帅气大叔刀马，右边则是可可爱爱的小七。把玩具全部拿出来，可以看到这次的内容物还是蛮多的。首先，这个武器配件量是真的大，每把武器都是可以从鞘中拔出的，尤其是这把，上面竟然还刻了字，这细节是真的可以的。全部武器可以收纳进布艺的武器袋，卷起来把扣子扣上，就可以背在身上，可玩性属实拉满了。一张纸质的悬赏令，上面绘制有刀马和小七的头像。说到小七，这个小小的一只很可爱，头部可以旋转，一侧的胳膊也可以转动。通过替换下半身的方式，可以切换成坐姿，就可以被刀马抱在手上了。刀马给了4副面雕，一副严肃脸，一副坏笑脸，一副龇牙脸，以及一副怒吼脸。虽说春节档上了刀马的真人电影，但我个人觉得还是漫画的造型更合我胃口。前发除了默认的造型，还给了一个刘海翻起的样式，还有一个平顶的前发，可以用于安装斗笠。从这个缝隙里刚好可以看到大叔犀利的眼神。再搭配上3面内嵌铁丝的布衣披风，立马就有漂泊江湖、洒脱不羁的感觉了。刀马的马尾也附带了2种，一个普通的，另外一个则更飘逸些。再看回刀马的主体，高度大约15.4厘米，和漫画设定里的1.84米还是很接近的。这次整体关节的阻尼都调教的不错，可动范围算是比较优秀的。低头角度很大，下巴可以戳到胸口，抬头左右歪头的角度也很不错。双臂交叉的角度很大，从后边看蝴蝶关节也有防穿帮。胳膊侧平举超过90度，大臂有单独的旋转。除了肘部，小臂也有可动，曲肘小臂能够贴到大臂。上衣和裙摆都是很软的软胶材质，几乎不影响可动。弯腰很给力，超过60度，后仰也有45度，前踢135度，后踢会被屁股干涉，侧踢可以做到标准的一字马。大腿也有单独的旋转，屈膝小腿都快贴到大腿了。脚腕关节很紧实，左右接力的幅度很大，整体把玩下来，可动性方面确实不错。搭配上巨量的武器配件包，可以凹出很多帅气的造型。又或是戴上斗笠，穿上披风，单纯往那里一站，颜值就拉满了。大家觉得这款刀马怎么样呢？欢迎在评论区分享你的看法。今天的视频就到这里，我是哒哒哒，点个关注，让我们下期再见，拜拜。